Hello，大家好，这里是 Momento 的天成，你们的新老师，很高兴在这里为大家推出我的系列公开课。在这之后，我也会进行更多类型的创作，也会把更多有意思的设计技巧和美术风格分享给大家。我是一名自由设计师，主要涉及到的方向是视觉和动态方面。我为国内外很多客户提供创意和设计。工作包含广告、产品设计、游戏宣传、杂志封面、插图等等。这里是我部分作品的展示，大家也可以去 Behance 找到我的个人主页，了解到更多关于作品的信息。我喜欢绝大多数的设计风格，喜欢绝佳的创意和想象力，还有细腻的渲染和优美的色彩，以及独特的概念和别具一格的造型。我认为优秀的设计是可以让观众读出作者想表达的情绪的。同时，我也喜欢在空余时间制作一些趣味性的东西，把日常生活中点点滴滴的灵感记录下来，做成图片和视频。我希望大家不要把设计当成单纯的谋生手段，而是一种生活方式。用设计师的眼睛去观察这个世界，会发现创意无处不在。此次公开课给大家带来了我之前制作的作品的剖析，包含了它前期的设定、中期制作过程、后期调色的全部环节。这是我第一次做教学，我在录制的过程中也很紧张，可能会出现口齿不清的情况，希望大家多多包涵，也希望大家可以在观看后给我一些意见和建议，我会在之后的课程中注意和改正。好的，假如我的课程能让大家学到一些东西的话，那真的是太好了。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Momento 小课堂，我是邓练成。好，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案例是之前的一个卡通风格的系列图，就是这个作品。好，它的名字叫《粘土物语》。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系列图的风格。我们这一次主要会讲到它前期的灵感来源，还有制作前的一些准备工作，以及在实地中如何创建这个粘土的材质，怎么样渲染打光。这张图的灵感来源它是来源于我很早之前在Behance上看到别人做了一些很可爱的小动物最早是这个这个小狐狸他把它做成了一个卡通化了或者这是小狗还有这一幅作品这个设计师做了一些小怪物然后我也想做一些这样比较可爱的这些小的小动物小生物，对吧？但是我不希望它的材质是这样一个漫射的材质或者说是这样一个金属的材质。我希望它的材质呢更有机一些，更细腻一些。所以我想做一个类似于粘土，就是用橡皮泥手工捏出来的一样。接下来我就找了一些其他的参考，就是具体的材质类型找到了这个人的作品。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材质非常的真实因为它是用橡皮泥捏好以后，然后拍摄了所以它这个材质是在物理上的表现肯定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我们用渲染器模拟的时候直接照着它这个就是尽量贴近它就可以了。我们可以仔细看一下可以放大仔细看一下。它这个材质主要是有三个地方，就是相当于分了3层第一层就是这个最基本的像手捏了一样这个不规则的起伏凹凸然后呢是上面会有一些指纹就是你捏的时候会印上一些指纹
最后它虽然是一个粘土材质但是它还是带有高光，也就是它不是一个纯漫射的材质，而且它的高光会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强一些并没有那么粗糙对吧？而且这个高光好像还是必要的没有这个高光会比较难看最后就是它的配色对吧？它用了一个比较经典的配色，主色调是个蓝色然后在蓝色这个色样中选择几种不同明度的颜色来搭配，深蓝、浅蓝最后用一个黄色作为点缀当成对比色这样的配色方法看起来比较和谐自然。我们之后也会使用到这个配色方法。好，我们分析到这个reference 的材质之后，我们大概就知道什么样的纹理我们需要什么样的纹理首先我们需要一个类似于这样粘土的就是最基本的这样的起伏然后需要一个指纹的这样一个贴图。好，这是我们最重要的两个剩下的细节我们可以随便自己添加就可以了。OK，我在网上找了一下这个粘土的贴图，还找到了这个，这是一个 ZBrush 的笔刷是一个 ZBrush 的笔刷它比较小，在我们渲染中，因为它的分辨率只有2K所以它是用来雕刻的用来渲染的话可能有点不够，但是我试了一下，其实还是可以的就是没有想象中那么模糊。我们可以看它的示例图这个效果还是很不错的非常真实，它这个非常真实。好，我们假如没有这套贴图的话也无所谓我们可以在 Markscan 里面也能找到粘土的贴图打开这个 Markscan 的 Bridge， 在这个 Surface 就是表面这里面可以找到这个这个土壤这个类目对吧？它这里面就自带了一个粘土我们可以看一下因为我们只需要它就是它表面上的起伏凹凸对吧？在渲染器里面通道就是法线或者置换，所以我们不需要它用它这个就是看它这个颜色就我们上贴图的时候不用把它一套全部贴上去那样贴就上当了。我们只需要其中的一张，就是它这个表面的起伏就可以了所以我们要找一些比较适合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像这种这种就比较合适。那这也是我之前用的已经被下载好了为什么它们比较合适呢首先它们比较平均对吧像这种是像表面上有龟裂就是像被太阳晒的然后这种是表面上有小石头你可以想象一下用手捏出来了，或者是一个粘土的材质它肯定不可能是这样的，它表面上肯定不会有这种石子或者说这种开裂的所以它只会是一种表面上只有这种凹凸这样的只会是这样一种材质尽可能的要简单一些这里有很多他们是有的是分辨率是8K 了所以效果会非常细腻。好，我们在这里大家都可以试一下，在这里面都可以试一下然后最后呢是一个指纹的贴图对吧？这个指纹非常简单，在 Polygon 里面就有，这个 Polygon 里面有一个这个表面缺陷在这里面就有指纹这里面有很多这都可以用这还有一张是免费下载了大家可以试一下，我用的是这一张这里有很多类似的贴图我们像找贴图的时候未必要跟我用的一模一样只要是这种类型都可以
啊。接下来就是找模型，对吧？因为贴图就材质的话，我们大概心里有数啊。然后就是找合适的模型啊，我一般都是在这个Sketch 这个 Sketchfab 上找。它这上面有很多这种有很多可以下载的模型啊，然后版权都是可以给个人使用的，非商业就可以啊。它没有一些，它就是特别精度特别高的模型，它没有多少啊。不过我们就是需要它这种简单一点的、卡通一点的找模型也非常简单啊。我们这次比如说想找一个就这种卡通的，对吧？这种小猫，就很简单，我们直接打就行了，可爱，像我这次搜了可爱，它就会出现很多模型，这个小狐狸，这个小狐狸我就这次就用上了，我看一下在哪里，就是这一张，对，这个模型就是这个小狐狸，比如说我们还想找小猫，我们就可以打一下，直接搜索，然后把这个勾，这个可以下载了，勾选上，然后它这些模型基本上都可以下载了，然后我们就可以去找一下有没有一些我们感觉可以用的卡通的猫，这个就蛮可爱了，可以试一下对吧？就是这些图啊，他们基本上制作的方法都差不多啊。我这次首先给大家讲一下这张图是怎么做的。OK，这张图是这个模型蜥蜴法师然后我们直接下载下来就可以了，点这个可以下载。OK， 我们把它下载下来。好，现在模型也有了，然后前期的准备工作就是这些贴图也找到了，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制作，进入到制作环节。好，那我们打开 CAD，把之前下载好的模型可以直接拖拽进来，点击确认。现在我们就有了一个连在一起的模型它并没有进行分区。我们接下来所做的就是要把它身上的各个部分分开。分开很简单我们选中这个模型，在面模式下用选择工具中的填充选择点击它身上的一个区域就可以看到它把这些相邻边连接在一起的这个区域全部选择了。好，我们把它们两只手也选择，因为这手和身体组成了它的这个躯干。选择好之后，点击右键，这里有个分裂，我们可以看到它把这个我们选择了多边形单独的分裂出来一个新的多边形出来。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同样的方法把它身上其他的部分全部分裂出来。这个徽章两双鞋，因为要使用同样的材质所以我们把这两双鞋同时选择分裂。OK， 分裂好之后，我们可以把原来的这个材质原来这个整体的模型把它删掉，因为它已经没有作用了然后把它们这个身体的各个区域命一下名。这个是身体，这个是披风，这是徽章、靴子、魔法杖和丝带。OK， 然后我们全选它，按住 Alt 加 G 给它们打一个组。好，接下来我们要确认这个模型在场景中的大小，这一点很重要。我们在 CAD 中做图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物体跟
现实世界啊这种真实事物的比例，一定要让它们是接近的，不能太大也不能太小，太大或太小都会在之后的打光啊或者材质上出现一些问题。我们新建一个立方体这个立方体是一个默认的2米乘2米乘以2米的一个长宽高。我们现在就可以看到，之前这个蜥蜴人它的比例肯定是有问题了，就太小了，所以我们要放大。我们按照它现实中的比例，大概就跟人差不多高，在1.8米到2米之间。我们把它放了跟这个立方体差不多大就可以了。好 ，OK， 缩小一点，大概就是这么高。然后我们把立方体删掉，新建一个地面，这个地面的长宽是10米乘以10米，就是1000厘米。然后宽度和高度分段都是1。OK，我们新建一个摄像机，在摄像机的坐标中，按住 Shift 键加鼠标右键来点击，可以把它们所有的数值归0。好，我们移动一下这个蜥蜴，把它居中。因为之前使用的是一个特写镜头，对吧？这个摄像机默认的是一个36毫米的经典镜头，要把它改成一个长焦镜头。之前使用的是300毫米。好，我们挪动一下它。这个画幅是一个 CD 默认的16:9的画幅。在这里给它调成一个矩形。在渲染设置中，把它的宽高度改成1920乘以1920。OK， 推进一点。然后在摄像机中把它往上提一点，抬高，推进。好，现在的问题就是，它的权杖超出了我们的画幅，我们要对它进行一定的旋转，是一个侧面。这也是我们在构图的时候，经常使用侧面或者倾斜角度，看起来视图会就是更自然一些，没有那么呆板。好，我们点击它的空白然后我们要把这个空白的居中点放到蜥蜴的中间，在启用轴心的模式下来移动它，把它放到蜥蜴的正中心。好，取消这个模式，我们进行旋转，这样就可以了。大概是这个位置。好，我们进行构图的时候基本上都要开启这个合成里面的辅助线。我经常使用的是网格、环境分割还有对角线这3个。因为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构图，基本上是一个居中构图，我们只需要确保它在上下左右占的比例比较平均，就可以了，非常简单，大概是这个位置。好，我们打开 Octane， 点击渲染 ，OK， 我们可以进行一下简单的渲染设置。使用这个路径追踪的渲染模式，把这个最大采样改成500，这是我们在预览中使用的数量。追踪渲染的时候可以相应的把它提高，然后把这个漫射深度和折射深度调成8，GI 的修剪改为10，打开自适应采样和静态噪点。这个静态噪点在我们做动画的时候非常有用，在做竞争的时候就无所谓了。好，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有一个地面，但是是一个空白的背景。我们要把这个背景也造出来，把这个平面 C 掉，把它，然后选择这个边，按住 Ctrl 键，在这个移动模式下，沿着 Y 轴把它往上提，就相当于挤压了一个边出来，挤压了一个面出来。然后
在渲染视图中可以看到很明显的一个黑色的一个阴影啊，这是它的环境光遮挡，会在夹角的地方出现这样的阴影啊。我们怎么样解决它也很简单，同样在边模式下把这条边选中啊，给它一个选集，按住 Shift 键，哎，在这个平面上用一个倒角把这个边赋予到这个倒角上，给它一个偏移。哎，可以看到啊，它现在就像一个无限循环的空间一样，哎，因为我们给它造了一个很圆润的一个向上的弧度。好，我们可以看到啊，它现在有一个默认的白色的环境光，这个我们不是很想要，我们想使用自己的 HDR 来进行一个打光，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环境光关掉。啊，在这个渲染设置中，它有个默认的灰白色的环境光，把它拉成黑色，它就已经没有了。然后我们给它一个 HDR， 这个 HDR 是我们做材质的时候要来使用的，并不是最终的打光。我们只是希望这个材质，这个 HDR 可以让我们预览一下材质。好，我们用我们的 HDR 拖拽进来。这个 HDR 也很简单，大概是这样一个普通的灯箱的样子。我们可以使用任意一种这个类型的 HDR 都可以。我这里也是随便找了一张，把它的强度降低一点，调一下它的位置，让这个光照比较均匀一些，把强度改成 0.5 左右。好，现在的问题是因为这个蜥它的面数的问题所以它在渲染视图中这个头部并不圆润包括它身体其他部分。我们有两个办法来解决这个问题第一就是用 4D 自带的这个细分曲面，还有一种就是用 Octane 里面自带的 Octane 的标签，这个它的标签里面有一个细分的选项，细分组，点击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变得很圆润了。它的作用是跟这个细分曲面是一样的都是同样的算法，不过就是它是比较节省 4D 内部的内存资源它是消耗的是 Octane 里面的，在用的是 Octane 里面的计算空间所以它会更节省资源一些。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来代替细分曲面。好，我们接下来进行一下给这个背景赋予一个材质，新建一个 Octane 的材质，放到这个背景上，就使用这个 Diffuse 的模式。我们打开这个颜色的选择，我们可以使用这个 SHV 的这个选项来调节它的颜色，它会比 RGB 更加直观就是更简单。这是它的色相色相饱和度和明度非常简单。我们要给它调成一个饱和度比较低的一个蓝绿色，当成它的背景颜色。好，降低它的饱和度。OK， 我们现在有了一个这样的背景。好，再新建一个材质球，把它赋予这个蜥蜴的身体，把它的模式改成这个光泽模式。我们可以在全画幅的情况就是把它锁定，来细致的观察一下这个蜥蜴表面材质还可以给它进行一个区域选择。OK， 我们首先要赋予的这个材质它就跟我们之前看到那个案例reference 一样的，它首先有一个像平底一样的起伏就是最基本的一个凹凸。我们之前在网上下载了那些
贴图啊，随便选择一个啊，可以把它放到这个 Lomo 上。OK， 为了更直观的选择啊，显示我们把它收录一下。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UV 的投射方式，它是有很明显的边界线的，因为它没有 UV 啊，所以这种投射方式啊是肯定是有很大的 bug 的。我们在二 q 碳中经常使用的一种避免接缝的方式，是使用这个三平面的投射模式。我们把这个贴图连接到三平面的任意一个轴向都可以啊，连接过来，然后收录一下这个三平面。OK， 现在什么都没有，是因为我们要在这个贴图的模式下选择投射模式，三平面的投射模式，还是没有任何变化。我们在这个三平面中啊，要勾选上这个循环的贴图啊，把它从6个面全部贴上这一张贴图，那就是 x 加 x 减 y 加 y 减 z 加 z 减。OK， 现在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全局关掉。可以看到这里有明显的一条接缝，对吧？就是在这个 blend 这个数值越高，这个接缝就会越模糊。我们大概把它调成30%左右啊，或者40%左右，就完全看不出来它有接缝了。好，我们再给这个三平面的节点一个 transform， 把它缩小。好，这样可以说就是天衣无缝啊，没有任何破绽。取消它的读线，可以看一下它。在这个白色的模式下看的不是很清楚啊，我们给它一个颜色，拉成黑色，然后再给它一个 roughness。好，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它尾巴这个地方还是出现了一个明显的接缝，但是在三平面的收录中，这个接缝是不存在了这就说明是这个模型本身出现了一些问题。我们可以用一个办法来解决这个 bug， 把这个身体拖出来，然后给它加一个这个细分。好，然后选择这个体积生成和体积网格，这个体积生成放在这个体积网格的子集，然后再把这个细分曲面放在体积生成的子集。我们可以看到它现在变成了一个这样子。在这个体积生成中，我们把这个体数的尺寸改小一点。好，再给它一个平滑，把这个平滑改小一点。大概在8%左右就可以了。好，我们现在再把这个材质球放到这个体积网格上，看一下这个尾巴现在就变得正常了。是因为这个体积生成和体积网格这个体数化建模可以重置这个模型上面所有的网格就相当于重置了它的拓扑，所以会修复这个模型上所有关于破面的 bug。我们以后可以使用这种方法来解决一些模型上本身的问题。OK， 我们再打开它的这个材质球的节点空间，进行接下来的修改。好，我们现在需要给它一个颜色像这种生物体，为了让它变得更生动我们最好可以选择一个FORF 的模式给它一个渐变。把这个 FORF 先放给它的 diffuse， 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大概是在这个样子，给它一个渐变。
好，我们可以选择一下这个镜面的颜色。我希望这个蜥蜴它就是一个本身，在自然界中蜥蜴一般都是绿色，对吧？那我们就照着绿色给它调制一个颜色。那我希望它是一个绿色跟黄色的过渡。大概是绿色。好，然后它的边缘是一个黄色。它是一个黄绿色的过渡啊，这样会看得更加有机一些。OK， 我们需要一个这个 mix 的材质，来把它连接在 text one。然后我们可以找一张贴图这张贴图就是一个很细微的点这样一些瑕疵。我们把这张贴图赋予它的 amount， 然后再来一个 RGB 节点，把它改为白色。好，它现在上面就会出现一些白色的点，可以收录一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点同样的也被扭曲掉了，所以说我们还是用同样的方法给它一个这个3平面的节点。好，可以看到这些点现在就正常了。然后我们同样的给3平面一个 transform， 让它变得更小一点。好，取消它的收录，它现在就上面会出现一些很细微的一些白色的点。我们可以看到这些像是灰尘一样。OK， 这是它表面上的 diffuse，接下来就是它的roughness。我们刚才是调了一个统一的 roughness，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种 roughness 的效果就不错，所以说我们在选择 roughness 的时候，我找到一张灰白相间的，是一张偏向于灰色的比较中性的一张贴图。这张贴图也是在 Markscan 里面找到的。为什么要使用这样一张贴图？就是它没有明显的黑色，也没有明显的白色，是因为我们需要让它的这个 roughness 显示的并不极端它不会有那种哪个地方有特别明显的高光也不会有哪个地方有特别明显的是一个漫射的效果完全没有反射我希望它是一个比较中性的并且带有很细微的一些小细节的这样一个反射这样一个粗糙度。好，我们还是使用同样的方法，给它一个3平面的节点，赋予它的 roughness。为了节省空间，我们可以把像这种黑白的贴图，把它从 normal 模式改为浮点，会帮我们节省空间。我们来收录它一下。好，大概就是这样就可以了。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有很细微的一个粗糙度上的变化。我们就需要这种一点点的很细腻的变化就可以了。OK，像参考，就是我们之前看到参考一样，橡皮泥在被捏造的同时，它
表面上会出现一些指纹一样的纹路。这里之前在 Polygon 上找到了这个指纹的贴图，我们可以把它赋予像这种黑白贴图一般都是连接到 Bump 上面。同样的我们给它一个这个3平面的材质，这个3平面的节点连接到 Bump 上。这个 Bump 也是一个黑白贴图，我们把它的模式类型从正常改为浮点。收录它一下。这个指纹明显是过大了，我们把它缩放一下。大概是这么大。它现在还出现了一个问题就是它太多了一般不会有这么多所以我们给它一个这个渐变挪一下它的黑色就可以把这些指纹这些黑色的范围扩大一点白色的范围减小一点。好，我们取消它的独显，可以单独的显示一下看看。可以看到这里就出现了一些细微的指纹。好，那这个 bump 基本上到这里这就是我们这一个材质基本上所有的东西首先是一个这一块区域是它的 diffuse 这一块区域是它的 roughness， 这块区域是它的 bump， 这块区域是它的 normal。其实很简单它其实就是由表面的凹凸，然后颜色加上它的粗糙度来组成的这里就是它一些细微的指纹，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把它命名为身体。好，我们复制一份放到它的披风上面。因为这个 transform 的这个贴图的原因，所以我们根本不需要进行过多的修改基本上只需要调节它的颜色还有它表面上这些细节的贴图更换一下就可以了。好，我们首先调节一下它的颜色，像它的披风，我希望它是一个橙色的。它是一个橙黄色的过渡就用这个黄色就可以了，不需要改然后我们把它的这个 normal 修改一下，换一个 normal 的贴图这个好，这个 normal 贴图也蛮不错了接下来就是一些很简单的修改再把这个复制一份，赋予它的鞋子然后把它的靴子贴图也换一个
啊，这些没有用的贴图我们可以暂时删除掉。好像这个贴图啊，我们要把它的 transform 稍微调节一下，调节更小一点。OK， 啊，强度可以降低一点，要改成0.6。好，我们不需要那么强的强度啊，这样就可以了。啊，然后是它的魔法杖。魔法杖，我们可以使用啊，这个跟背景一样的颜色。哎，我们把这个颜色复制一下。给它一个RGB。OK，这样做的原因是我们在一幅图里面啊，不同色样的颜色最好不要超过4种。我们现在有绿色、红色，然后灰色，还有这个深一点的绿色啊，所以我们大概就只用这几种色相类的颜色啊，可以调节它不同明度和饱和度啊，但是色相尽量不要超过4种。我们把这个魔法杖它的材质啊，这个 normal 也替换一下。OK， 这个材质好像有点不太适合，然后更换一下。好，这个就可以。啊，接下来是这个丝带。丝带的话，我希望它是一个红颜色。好，把它赋予这个丝带，然后把它赋予这个魔法杖。好，把它命名为丝带。OK，接下来就是这个徽章，再复制一份，放到这个徽章上。徽章的颜色是一个深绿色，也非常简单。徽章，又反了。好，接下来我们要给它做一个眼睛，对吧？它这个眼睛非常简单啊，我们使用一个球体来制作一下。把它命一下名。
这里我们可以使用这个双堆格视图，然后把它显示模式改为透视视图，我们就可以在这里移动它。因为我们摄像机永远只会对着这一面啊，所以我们只用做它一只就可以了。把它这个眼睛的分段改多一点，移动它一下。OK， 现在给它一个眼睛的材质，我们修改一下这个眼睛的颜色啊。好，大概是这样一个墨绿色。同样的，我们把它这个修改一下，它这个贴图更换一下。这些不需要了，都可以先删掉。OK， 我们把它缩放一点，然后再把它的这个 power 就是强度改低一点，眼睛不需要这么强，0.6左右就可以了。有一点细微了这样的 roughness 和 bump， 可以看一下它的，这是它的 bump， 我们把它调大一点。这样。好，我们再去看一下其他地方的材质。看一下它们这些 roughness 和这个 bump 的表现，来检查一下可以适当的修改一下它们的大小。检查的话就使用这个收录节点，会非常的直观看到它们各个贴图在材质上的表现，然后我们就可以很轻松的去调节它们。好，在检查完之后这个材质基本上就被我们做的差不多了，我们接下来就可以进行打光方面的工作。我们现在来对它进行一下打光还是把它改成1，亮一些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主光源一个环境光 HDR 的环境光。然后我们给它添加一个太阳光，把它跟环境光混合起来。调节一下。太阳光主要是打亮它的轮廓并且给它赋予一个高光，所以我们要让太阳光从它的右前方、左前方或者左上方这样照射过来。这就是太阳光的方向这有个引导线，就是太阳光的方向。
太阳光从左上方照射下来，来把它整个人打亮了，整个蜥蜴打亮了的。修改一下这个太阳光，这个是它的混浊，不需要它那么强烈啊，那么聚焦，所以我们把它的这个太阳的大小调成30，这个越小的话，它的影子就会越硬，就会出现一个很棱角很锋利的影子。越大的话，它的阴影就越分散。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的阴影会变分散起来。然后强度也不用那么高，在0.5左右就可以了。OK， 我们现在人工制造了一下阴影，有暗部有亮部，对吧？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就是阴影的地方，然后主要的光源是从这个角度和这个角度射下来，照亮了它的头部。好，我们接下来给它打基站光。现在它的侧后方给它一个光源。我们这里可以给它一个贴图，这个贴图可以用渐变来制作，也可以用一张灯箱的柔光箱的贴图来。这里有一个柔光箱的贴图，它其实很简单，就是把它的边缘给它抹了一下，不让它是一个纯粹的立方体。然后把它放过来，它的强度很低。好，再来一个我们可以点击它，给它创造一个目标光，把它的透明度改成0。这个光是在它的正前方，面对着它。同样它也有一个这样的灯箱 ，texture， 给它一个像。好，我们让它打亮它的正面，其实也是一点点就可以了，大概12左右。然后在它的左侧方再给它一张光。这样光大概40的强度。OK， 我们可以看一下给它的摄像机加一个 Octane 的标签。好，然后给它调节一下后期。这个可以在 A1 里做，也可以在 4D 里做。我这里就在 4D 里面调一下。大家也可以看一下 4D 的摄像机后期大概是怎么样去设置了。这个是它的曝光度，我们可以让它暗一点，因为这个整体的色调是偏暗的，大概0.9左右。这个不是曝光度，是它的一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就是反正就调节黑白的一个，这个才是曝光度。让它深一点。这个可以调节一下
这是一些滤镜，默认就可以了。好，这里有一些这个是颜色分级 LUT， 它可以给我们后期的一些倾向性，我们可以修改一下啊，比如说这个35，对吧？啊，它就加深了对比啊，提升了一下饱和度，大概只要一点点，还可以在这选择一下好看的，这个770就可以，15也还可以。好，这是把它们的饱和度提升了一下，这个其实还不错。我们只需要一点点啊，让它有一点倾向性，然后再手动的减一下它的饱和度。好 ，OK 这张图基本上就这样完成了。还有一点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背景不是很均匀，对吧？下面亮一些，因为大部分光源都集中在下半部分，然后上面好像黑了一点，这个也很容易解决啊，我们直接给它加盏光就行了。这个光不用打我们的主体，就是不用打我们这个蜥蜴人我们就让它照着后边这个墙壁，拉得很上面，对吧？这样的可以看到它这个颜色就比较均匀了。放大看一下 ，OK 大概就是这样。我们可以把它保存一下，然后后期的话，其实这种图的话没有什么后期的，就没有什么后期必要啊，基本上直出就可以了。我这里也就加了一下对比度，加深了一下对比度，然后给它画了一个这样的小帽子在上面，就是之前说的2D 跟3D 结合，会更有趣味性一些。其他的基本上没怎么修改，可以看到它的颜色什么都没有什么变化。好，那这张图就先到此为止。好，我们之前在制作这些纹理和贴图的时候用的基本上都是 3D Octane 的这个自带的3平面功能。3平面可以解决很多纹理上的接缝的问题，基本上看不到什么又有什么破绽，看起来都很正常。不过我们有时候还是需要用到这个模型的 UV，比如说我们要做一个高度自定义化的一个材质，我们要在它身上比如说这个人物的身上或者这个小猫的身上有很多特殊的花纹或者字母什么之类的，这些都需要我们去把它的 UV 处理出来以后，在 Substance 里面绘制。还有一种就是，像这种会动的模型，就带动画的模型，它一定是要有一个在一个 UVW 这个贴图的映射下才能完成的，这个贴图才能粘制到这个模型上跟着它们一起动。假如3平面的话就不可以，因为3平面它的原理就是从 XYZ 3个轴向上下左右前后6个方向，把它的纹理投射在这个模型上，对它们边缘进行模糊的处理，使它们接缝消失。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它那个纹理是在空间内的并不是停留在这个物体的表面，所以假如这个模型带动画的话，它这个纹理是不会跟着模型一起动的，这是一个我们需要注意的事情所以我们在做这一类模型的时候就带动画模型，我们一定要把它的 UV 分离出来。好，我接下来给大家简单的讲一下，就是从 4D 到分 UV 再到 Substance 里面绘制纹理的这一个过程。首先我们打开 4D 这是一个模型就是这个小恐龙的模型。我们在分 UV 的时候，首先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模型的面它不能是三角面，最好是一个很均匀的4边面。
这样它切的时候才不会有一些 bug。分 UV 也会变得很轻松。好，我们在这里把它导出成一个 OBJ 或者 LBX 也可以。OK， 这是导出的。好，打开我们的这个 Resume 这个 UV 这个软件，我们把它加载进来。好，我用的是一个被汉化过了，因为之前这个太复杂了，这个英文太多了，太复杂了。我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软件啊，它跟那个 MD 有点像左边是这个 3D 视图，右边是2D 视图就是 UV 的视图它现在这个显示成这样，是因为我们还没有拆分。然后它这上面有非常多的命令按钮，密密麻麻的但是其实我们常用的就只有几个命令，非常简单。好，我们在这个编辑键盘鼠标自定义里，我们可以把它的操作方式改成 CCD 的，就跟我们在 CCD 的操作一模一样这个快捷键什么旋转缩放移动都一样的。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模型。我们首先就是需要把它拆分，它这个拆分很简单，就是像切刀一样把这个面切开这个原始模式边缘就是切刀命令，跟在 CCD 里面一模一样，双击它在这个边模式下双击它就可以选择一个循环边。然后分 UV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要把这个东西把它的拓扑给它切开让它们能展开像这种原来有一个这样的恐龙它是肯定不能展开了，就是它肯定不能在这个边没有被破坏掉的情况下被展开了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把它所有的边缘给它切开。像这个腿，我们在这个地方把它跟它的身体分离开然后它就分离成2个部分。那我们看这一部分它肯定也是无法被展开了，所以我们还是要把这个面分成一个圆形的面。然后这是可以给它理解成一个圆柱在圆柱这个地方再给它拆分一下。按住 Shift 键是多选，按住 Ctrl 键点击它，然后是取消，然后按住 Shift 加 Ctrl 键一起可以连续选择，就是可以，它是从我们一开始选择到鼠标这儿距离最短的这一条边被选中。然后我们选择好以后我们把这个圆柱切了一刀它就可以被展开了。我们按一下 C 键用这个切刀把它切开，然后这个边变成红色，就说明已经切好了。好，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展开键 OK， 然后再点击这个优化。好再点击这个打包，它这个适合它其实就是一趟点过来就完事儿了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UV 我们怎么样去看它到底分的就是分的好不好这里有一个显示模式叫棋盘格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棋盘格可以看一下这个腿上它上面有很多棋盘格它是一个正方形的就是一个矩形的并且很均匀，就大小一样这就说明已经分好了这条腿已经分好了其他地方没分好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棋盘格是扭曲了，就说明它们有问题。我们把这个点成板块拉伸，这个板块拉伸上面一个红的这上面写的有这个拉伸的命令缩紧和舒张这2种方向最好的就是这个灰色这个灰色就说明没什么问题。好，我们切换回来再按照同样的手法把它其他的腿切一切这个没有特定的要求一定要让你切哪个地方只要把它们分开就可以了我们的视角是这样的一个视角
在渲染器里面是这样一个视角，所以我们切的时候尽量把它的边缘切在我们看不到的位置，这样就会渲染起来破绽就会比较少就 UV 的接缝的地方就会比较不明显。这边也是一样，双击，C。因为这个模型的布线非常好，所以切起来就非常的方便。这也就是为什么像这种模型，就是非 UV 的模型一定要自己建因为自己建起来，就是你大概知道它的识别面。你有时候你从网上下载的模型，它的拓扑是乱的，就是全部都是三角面或者不均匀的，甚至你都找不到它的循环边都有可能。OK， 这4个角切好了，我们先给它展开看一看。好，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很严重的拉伸好，我们怎么解决呢？用这个原始模式板块，选择它，然后对着它就狂点优化，这个 O 点的越多，然后它优化的程度就越好。好，我们再来展开一下，先把它们全选一下。OK， 好，现在看到它的面就比较均匀了。这个地方有红色了，其实也是一样，就是疯狂的优化它就可以了。我们先把它的其他的地方切好，然后统一来优化。这个尾巴的话，也是把它切开，然后我们顺着它中间的这个地方，尾巴的中心切一刀，塞一下。这个脖子的地方也是一样，切一刀。然后我们可以把它的面部这个脖子包括它下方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循环边从这个地方过渡过来，就说明这个地方是可以单独切开了。我们双击它，可以看到它自动帮我们切开了。好，切一刀。然后我们可以顺着它这个脑袋的中间，沿着它的中线切一刀，切掉。好，然后可以看到它眼睛这个地方是一个循环边。总之我们就是把循环边的地方统统切一遍。好，它这个地方切好了，它还有一个主体的身子，这个身子肯定没办法直接展开了。我们同样的，我们要把这个身子切开，把这个地方切一刀，这个地方切一刀，然后顺着这儿切一刀，切一刀。OK， 塞掉。好，这个地方拓开的话，它这个背部会很紧，就是它的 UV 会缩得很紧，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加一刀，塞掉。OK， 然后我们再点击一下展开，优化。好，我们可以在这个板块拉伸上看一下它就是我们来点这个 O，
可以看到这个红色和蓝色越来越少了，就说明它这个逐渐会一直在被优化。到这一面来看一看，可以看到越来越少了，然后逐渐的变成一个云色。我不知道它这个为什么会让我们一直就一直点，然后一直慢慢生效。其实应该有个迭代的数了，就是我们比如说输个什么20次、30次，它就自动了。这个设计蛮奇怪的。好，我们现在再把它打包一下。选。OK， 把这4条腿也优化一下。打包一下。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这个 UV，基本上已经变得比较完美了，只有一点点不同的颜色。我们找一找是哪些？这个地方是尾巴，说明要单独再优化一下。O 就可以了。好，这个地方是脖子这里。我们假如感觉这个地方很难被这个优化处理好的话，我们就可以给它加一段，然后给它切一下。比如说这个地方可以把它切一下。好，全选，然后打包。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地方也要被优化。我们再把它打包一下。这个地方是这个眼睛但是呢，它的眼睛是这个红色是包裹在这个眼珠内的，就是我们看不到，所以也不用太在意它，因为我们的摄像机根本就看不到这个地方。好，等我们把这个 UV 处理好之后，你就可以把它导出。这个导出很简单，保存一下就行了。好，接下来我们把刚才分好 UV 的模型导入到 Substance 中，在 Substance 中选择文件新建，然后在文件中选择刚才分好 UV 的模型，把它的项目设置改成4096的分辨率，法线贴图的格式，因为 Octane 用的是 OpenGL， 我们选择这个 OpenGL。这个模板我们就使用默认的这个 PBR Roughness 金属的 Roughness 就可以了。点击确认。OK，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恐龙已经被导入进来了。左边是它的3维视图，右边是它的 UV 视图。这个 UV 已经被分好了，可以看一下它的 UV Base Color。好，我们把模型导到 Substance 里面，第一件事就是把它烘焙一下它的纹理。在最右边有一个纹理集设置，点击它，然后里面有一个烘焙模型贴图，我们可以把它烘焙一下。在这里我们只需要烘焙它的 Normal， 然后 AO 还有曲率，其他的都可以去掉。这个也够长，厚度取消，然后点击这个烘焙。好，现在 Substance 新版这个烘焙的速度大大提高了，没有以前那么慢。烘焙完成之后，我们要设置它的纹理的话，跟
Octane 里面的原理是一样的，首先就是设置 normal， 然后颜色，然后它的表面的一些细节一层一层来就可以了。我们首先要把这次项目需要的一些贴图导入到 Substance 中。这里有一个导入，就是这个右键导入资源，点击它，然后点击添加资源，我们选择一下。好，我们找一下我们需要的贴图大概是这一张，然后选择一些法线贴图，随便找一点，这个，还有这个 roughness，OK，然后我们全选它，把它们的模式全部改成这个纹理模式，把资源导入到当前绘画。好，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所有的纹理都已经被我们导入进来了。我们第一件事要做的就是把它这个 normal 法线给它贴上去，让它有一个基础的橡皮泥的这个材质，这个形态。添加一个填充图层，然后把其他的全部取消掉，只留下 normal。我们找一个贴图，看哪个贴图比较合适。感觉这个比较好，把它放上来。好，我们在这里选择3平面的模式对，在 Substance 里面也有3平面。选择好以后，把它的比例拉大一点。OK， 再小一点点。好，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有一个参数叫硬度，拖出来它看一下，它跟 Octane 里面那个 Blender 的选项是一样的，就是消除它的接缝，模糊它的接缝。我们大概找一个合适的值，让它看不出来就可以了。好，现在就行了。接下来我们需要设置它的颜色，对吧？我们先设置一个填充图层，除了 color 以外的所有选项都去掉，给它一个颜色。我们可以找一个比较深的蓝色，一个蓝色的橡皮泥。这个颜色后期的话，我们也可以在 Octane 里面修改它。好，就这个颜色吧。这样看起来有点怪，对吧？不是很像，我们效果不是很好。好，我们再给它添加一个再添加一个填充图层，然后把它的颜色改成白色，然后同样的把它所有的东西都去掉，给这个填充图层添加一个位图的遮罩，选择我们刚才这个06这张图，可以看到我们把这些表面上的这些白点也添加上来了，在这个填充里面，我们把它选择成3平面的模式，缩小它一下，放大它一下，把它的数量变多。OK， 看起来好像有点明显，对吧？修改一下它的颜色变灰一点点，不要有那么明显。好，现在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表面上这个光特别强，我们要把它修改一下，再添加一个填充图层，只留下它的 roughness。这个 roughness 我们可以自己选择，像这样是一个很均匀的 roughness。我们这里也可以用一张贴图，就是我们在 Octane 里面用的这张贴图，但是好像它没有选项，对吧？我们假如想要选择它的话，我们可以使用它自带的一些贴图，在这个章记里，我们可以找到一张类似的，偏灰度的一张图，好像这张就可以放过来。
然后我们在这里可以调节它的平衡、对比度，大家可以进行一些修改。比如说把它平衡改成这个0.43，好像就可以。然后它也是一个3平面的模式。假如我们想单独的观察这个 roughness 的话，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 roughness 的通道，单独的来看它。好，比例的话再放大一点。OK， 到这个材质模式，观察一下它，好像它的反射有点强了啊，我们可以把它的平衡调节一下，往右边拉就可以让它变淡一点。好，这样就可以，这样就很不错。OK， 我们接下来还要添加一个它的指纹，对吧？他手指捏上去了这个感觉。好，我们在刚才的文件里找到指纹这个选项，这个再添加一个填充图层，然后把它们其他的都去掉，只留下这个 highlight。好，把它加载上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好像有点怪啊，非常的强，对吧？我们把它也改成3平面的模式，然后把它的硬度提高一点。看一下应该是把它硬度降低一点，让它没有那么强的分界把它的比例缩小。但是这样是肯定有问题了，这样太夸张了，这个程度，这个太夸张了所以我们要对它进行一下修改。我们选择这个图层，然后把它调成这个高度，把它的透明度降低。它的使用方法类似于 PS 可以在这个图层进行一系列的修改包括我们可以给它，现在是一个线性简单，我们可以给它改成正面裂地，包括划分或者是相减，大家可以试一下。穿过、柔光都可以，可以看一下哪个效果好，我们就可以使用哪一个。好，还是有点太明显了，我们再把它降低一点，大概10%左右只要让它有一点点这种感觉就可以了，6%左右，6%左右。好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它的2只眼睛，要单独的把它画一下，添加一个绘画图层，我们选择一个黑色的材质，在这里也可以用一下它的预设比如说这个预设，我们来抹一下它的绘画方式跟 PS 很像就直接往里画就行了这大概是它的眼球，我们把它的眼球画一下。好然后画一下。好，这里我就不详细的画了大概就是这个意思这边也是一样，这边呢就是另外一只眼睛，大概是在这里。OK， 画好之后，其实我们就已经差不多完成了，可以导出了。这里导出
有一个是传统的办法，就是直接在这个文件里把它导出贴图。还有一种方法是用一个插件这个插件我也是比较推荐大家使用的在这个网站里面我们可以搜索这个 Substance， 我把它复制一下它的名字。我们直接把 Substance 打到这上面，搜索一下出现了第一个就是这个东西Substance 跟其他这些软件的一个 link， 我们可以使用一下这个插件，25美元大家可以支持一下这个作者。好，我们使用这个插件以后，然后大概就是一个这样的界面。这里可以选择它导出了一个渲染器，我们使用了 Octane， 就选择 Octane， 然后它会使用这个 Universal 这个材质通用材质。然后它的模型会有一个缓存的地方，包括它的贴图，我们可以选择导出 4K 贴图或者 8K 贴图这里为了演示快速起见，我就选择 4K 的贴图。然后这是贴图的一些格式，这是贴图的深度8位或者16位同样的，这里为了节省资源，我就选择8位。然后这是法线的一个模式类型，选择 OpenGI， 法线的深度也是8位。好，这里可以勾选上 Highlight。这个呢是我们假如不勾选的话，它会把这个就是刚才这个指纹的贴图给它合并到它的 Lomo 上。我们勾选了，它就会单独的给一个这样的贴图。我们可以勾选，也可以不勾选然后在这里我们可以导出它的材质和模型。好，点击导出。我们在 CCD 中 OK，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恐龙就直接出现了，你只要点击就可以直接出现。然后我们来渲染一下。OK， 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效果跟这个从 Octane 里面出来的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点击它的材质球可以看一下，它使用的是这个 Universal 的模式，然后这个反射的模式使用的是 GGX，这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然后它给了我们4张贴图，一张是这个金属度，其实这个没必要因为没有这个选项一个是 Roughness， 一个是 Lomo一个是 Vido。这个 Lomo 的选项，打开这张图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把这个指纹跟这个橡皮泥的Lomo 混合在了一块儿。这个插件有一个很好的地方是，我们在这里修改比如说画了它一下，打了一个叉，对吧？然后我们点击导入或者点击刷新，它就会直接反馈在我们这个上面就是在 CCD 这边实时反馈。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在这边实时的绘画，然后在这边实时的反馈，它就节省了很大一个时间。就比如说我们有可能在 Substance 里面改个颜色，然后再放到 Octane 里面，好不容易导出来一看这颜色不对然后我们要跑回去重新做一遍导出这非常麻烦现在我们就感觉这个比如说这个蓝色有问题，对吧？我们可以瞬间的给它换一个颜色换成红色，换成一个暗红色然后点击更新。好，然后它在这个 Octane 里面就可以实时的刷新，非常的快速所以我也是比较推荐大家使用这个插件。OK， 那这一次这个从 Substance 从 CCD 到这个中 UV， 然后到 Substance 再到 CCD 这个过程，我也是简单快速给大家演示了一遍。
好，那这一次的演示就到此结束。好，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怎么样运用颜色。色彩是取决一个作品好不好看的一个关键性因素之一，大家都应该知道。尤其在这种卡通风格的材质，它就占的比重就更大了。在配色这方面一般是由一个主色调比如说这张是黄色，那再加上一个对比色就是蓝色，然后黄色会分为黄色的邻近色，红色，包括橘黄、正黄、姜黄，然后再加上蓝色，共同组成的这一个图片的颜色。我们可以看到大部分的图片都是以这种方式来配色了。还有一种就是像我们配这种东西我们对事物都有一个常识性的印象，对吧？比如说火焰，那肯定是红色了，在我们印象中它就是红色的。这个是宠小精灵里面的小火龙，我们在固有印象中，它就是一个大概是一个黄色、红色这样一个颜色的区间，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区间内配色。假如我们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颜色的话，我们就可以按照它在自然界中或者在人们的印象中，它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颜色。比如说草，你当然可以给它配一个别的颜色不过当你不知道怎么配的时候，我们可以按绿色或者那种藤黄色来给它配色。这些都是一样因为颜色可以表达情绪，决定风格在这里就是3种不同的颜色我在这里分别代表的是早中晚包括这个蜥蜴在最开始讲的这个蜥蜴，它在我们印象中基本上就是一个绿色，所以就配成这种颜色。好，我们接下来就给大家详细讲一下就是这个色彩。OK，这是我在 YouTube 上找了一个关于颜色的教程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幅图是一个标准的配色比较杂乱的，没有层次，然后色相比较多。当经过修改以后，它就变成这样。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把这些颜色进行了一个再分配，去掉这个紫色，因为紫色跟绿色很不搭，而且它都是一些饱和度过高的颜色。经过修改以后，它以绿色为主色调。前景是一个深绿远景慢慢变成浅绿过渡到天空的蓝色然后还会有一些黄色和红色的点缀这样的话它就比较有层次感。它的大面积会是一个主体的绿色包括一个不会抢眼的蓝色然后进行这样的分配。中间的重要部分就以黄色和红色作为点缀。我们再看这张图，它分了3种颜色，饱和度虽然不高但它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的对比度不够明显，就是整幅图的颜色都偏灰，经过修改以后变成了这样，就是相当于加深了它们的对比度。我们可以对比一下前后2张图。好。我们再看一些配色比较好的设计这是谷歌的 logo。谷歌 logo 是由4种颜色组成，蓝、黄、绿、红我们可以看到谷歌 logo 有6个字母，但是它并没有选择6种颜色，只有4种颜色。4种颜色根据不同的分配再组合让我们感觉这个它的每一个字母的颜色都是不一样的，但是它其实只有4种。还以这个蓝、黄、绿、红还有灰、白这几种颜色来进行搭配并不凌乱，而且感觉色彩非常丰富，而且对比度很高，就是识别性很明显。这也是基本上只有
3种颜色，一个绿色，然后一个粉红，然后包括一个橘红，这张也是一样，但它的颜色稍微复杂一点。不过我们仔细看一下，它也是只有4种颜色。这种是一个标准的一个配色的方式就是以一个主体的颜色这是以紫色为主体，然后它有不同的在它的邻近色相，蓝色、深蓝色，然后紫色、浅紫色，共同的在同一个色相内组成了这幅图这也是我们经常会使用的一种配色方式比如说这种它是以一个蓝色为主色调然后有浅蓝色、深蓝色，还有白色共同组成我们可以看到它看起来是同一种色相，但是非常有层次，而且这种配色的方法非常简单，我们只需要找到一个主色调然后去找它不同明度的一些色彩蓝色就是浅蓝、深蓝这张也是一样。好，这是一个对比色蓝色和粉色这是几年前的一个潘通色系。好这一张图的颜色看起来很丰富但是并不凌乱是因为它也是使用了邻近色的方法我们仔细看一下，它其实只有红色、黄色还有这个紫色加绿色这4种颜色像这个边上的浅紫色就是这个深紫色的相当于就是同一个色相中的兄弟，然后深黄、浅黄红色浅红色共同组成了这一个图片所以它仔细的算来也只有4种颜色。好，这2张图也是一样，看起来颜色非常丰富，但并不凌乱，就是因为它们主色相只使用了4种黄，然后绿色、红色和粉色这边也是一样。好我们看了这么多这些配色风格比较明显的图，我们应该能得出结论就是我们在配色的时候色相尽量不要超过4种不同明度的话可以添加上来像这一张就是绿色，然后浅绿色、深绿色粉色好假如我们想运用的比较高级的话就是也不是说比较高级，就是想对颜色上有更多拓展的话我们可能会用到渐变或者是一些图案的分割我们接下来往下看这张图是用了材质因为我们在 3D 作品中和平面可能不太一样平面的话它是由色块组成的它可能说一个颜色是什么样子就是什么样子在 3D 上我们会因为我们有渲染器的原因嘛，所以我们材质的这个颜色会受到材质的影响比如说它这个望远镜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是一个像电镀金属一样的所以它会自然的把这个颜色分割了很奇妙对吧这是一个红色到蓝色的过渡那中间这个过渡上带有高光的这种感觉非常棒这个小人也是一样它是一个渐变这张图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它到处都是这种渐变色的感觉所以这种渐变色会在这张图上会有一种很迷幻的效果这是 MTV 的一个视频这张也是一样它跟普通的纯色块还是比较有区别的这样更色彩显得更梦幻一些对，这是一个标准的对比色也是我很喜欢使用的2组颜色，就是黄色和蓝色的对比
这个设计师也是使用了渐变色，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搭配，它是用了一个岩石，使用了一个很重的颜色，相当于把这个框架给定下来然后天空是一个浅紫色加浅粉色的过渡包括水是一个色块的分割，非常巧妙这个小鸟也是一样这也是一样，使用了很奇妙的过渡包括它会把渐变和色块的分割使用在一起使颜色看起来更丰富这是一个标准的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颜色的分割大家可以参考学习一下这个地方是渐变，然后其他地方给它分割，用图案给它分割开来背景是一个很抽象的一个图但是呢它用了一个很浅的颜色印在下面并不会抢夺我们的注意力我们的注意力还是集中在这个蝴蝶它也是把它表达成一个 X OK 这也是一个材质属性加上渐变它有点类似于 3S 材质3S 材质过渡的边缘会被提亮，然后远离光照的地方会变得更暗并且会有一个深紫浅紫的自然过渡这个也是一个复杂颜色的运用方式色块的分割，它运用了非常多的点线来组成这个图片这个也是一样这种多色彩的运用我们可以看这种颜色它理论上来说远超4种，但是它们会尽量的保持在一个色系的邻近色之内，紫色、红色、黄色包括这种青绿色，它就像一个色相的循环一个色轮的循环这张也是一样的这个运用的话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它是用了纹路的材质加上这种浅色深色的色块分割我们在 CAD 中怎么样选择这种色轮上的东西呢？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在 CAD 中我们新建一个材质球打开这个地方这就有一个色轮对吧？我们把鼠标点击以后它就可以这对比色这邻近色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地方找一下它的这种颜色我们可以想配的颜色这个色轮怎么打开呢？在这个编辑里在这个单位中我们可以把这个色轮调出来然后它就有这个色轮了我们再从刚才的地方看一下这就是一个渐变色的运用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 3S 材质然后是一个渐变色用一个深紫到浅紫的渐变但是它这个颜色饱和度非常高饱和度高的颜色我们也可以在这种运用下也可以变得很好看它这个是一个浅色的运用这种颜色相对而言比较梦幻可以看到它是用了一个蓝色的过渡它这过渡非常自然我们在使用渐变色的时候我们可以使用这种比较自然过渡的颜色需要注意的就是两个颜色的过渡中间会显得比较灰我们尽量要避免这种情况出现像这种过渡的交界的地方
OK， 接下来我带大家看一下啊，就是从网站上怎么样选取颜色。假如我们完全不知道如何调色的话，我们可以去这个 Colors 这个网站。这个网站上我们点击这个探讨，就可以有很多别人的配色板。然后呢，我们假如想对我们的图片配一个颜色，比如说是蓝色的话，我们可以在这选择一下。我们可以看到用什么颜色去搭配蓝色可以看到很多色板已经给了我们答案了。大家经常配的一种颜色就是这种蓝色的一些不同明度的一些兄弟颜色。这些有很多都是。然后还有一种就是黄色和这种红色也是比较多的这种配色的方案。我们看到这里应该都知道了，我们蓝色可以跟黄色和红色来进行搭配，然后我们可以在我们的 CD 中，我们可以选择一个蓝色，对吧？然后我们看一下对比色，对吧？对比色是黄色，蓝色的对比色是黄色，所以我们经常使用这个。然后再来看一下这个蓝色的这两种颜色一个是红色，一个是黄色。转到这里的时候，就一个黄色，一个是绿色我们在调色板我们也可以看到经常有这几种颜色。所以说像这种调色的话，我们基本上都可以通过色轮来解决。假如实在不知道怎么配色的话，我们也可以去参考一下别人的配色。在这里点击生成，我们会获得一个随机的色板，这个也非常有用。我们假如按住空格键，可以让它们切换，它会随机的给我们生成一个调色板。假如你喜欢哪种颜色的话，你可以把它锁住比如说我觉得这个红色很好看我就把它锁起来，然后我再点击空格它就会以红色为基准来进行其他颜色的配色。然后我觉得这个黄色或者说这个蓝色不错因为它们同属一种深色了并且是一种低饱和度的颜色所以我们还可以继续切换。然后我们把它这种相同色，就这种味道、这种氛围的颜色形成一套配色，我们就可以把它保存起来，运用到我们自己的作品上。像我们在渲染器中因为有很多独特的因素可以影响到我们配色，比如说 3S 或者说是折射、反射都可以影响到我们。所以我们在进行配色的时候呢，我们往往会有一些意想之外的一些惊喜等着我们，这也是比较好玩的。像我之前配了一个这个颜色，我是配了一个这种天青色加桃红色，因为我想做一个比较有中国风的东西嘛，那就配了一个这样的颜色。背景是一个类似于宣纸这样的感觉，它看起来就比较有一种古典的气息。我们配色的话要结合的一个东西，有可能你还要结合的一些文化性质来，像中国呀，包括日本甚至是欧洲或者美国我们不同的作品我们从不同的作品中，我们可以体现出它这种国家的这种包括文明的这种氛围所以颜色的话还是非常值得大家研究的。好那这一次的发散关于颜色的探讨就到此为止让我们下次再见。